以霹雳手段显菩萨心肠，其实就是阴与阳佛与魔的关系。而不动明王周身呈现金蓝色，右手持智慧剑，左手拿金刚锁，以愤怒的形象示人，降服内心中魔障。佛教的金刚怒目，所以降服四魔，菩萨低眉，所以慈悲六道。四魔是指烦恼魔、五阴魔、死魔及天魔，也就是说面对世间的罪恶，却恶只能以恶制恶，例如死刑牺牲一人，让其他作恶者有所警戒，以挽救世间的众生，以雷霆手段达成菩萨心肠。你手段用得很毒辣，是因佛系没有原则，无法对治问题。你没有理解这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干，你久而久之会不会走火入魔呀？肯定会走火入魔。但是如果你懂得与人相处的底层逻辑，没有原则的善行反倒会酿成大祸，因为心善失去原则，便会变成滋养恶意的温床。所以心善也要有些锋芒，才可以活得无忧坦荡，才能捍卫正义和保护良善。换个角度来说，人善被人欺，马善被人骑。好人对付坏人只有一种方法，那就是比坏人更狠。就好像西游记里，玉皇大帝对孙悟空百般谦让，孙悟空不仅不懂得感恩，反倒得寸进尺，最后把天庭搅得天翻地覆。再看佛祖收服孙悟空则完全不一样，一句废话也没有，因为说了也没用。先一个五指山压上五百年，让他知道我收拾你分分钟的事，惩罚过后再给改错的机会，要还不听话，那就再给他套个紧箍咒，只要不给你解开，你这辈子都怕我。你只有明白使出雷霆手段，快准稳狠，你才能斩除罪恶与恶人，离开人间地狱。狠是要果断，不要犹豫不决的意思，手段就是你所使用的方法，斩除罪恶与黑暗，追求光明，它本质上就这个逻辑。阴和阳，善与恶，是与非，对与错，要除恶务尽，去恶显善。古话说，慈不掌兵，义不掌财，适合做管理的人都有双重人格。霹雳手段，菩萨心肠。格雷格波波维奇是马字的主帅，就是这样一个优秀的管理者。球场上的波波维奇是出了名的暴君，蛮横暴躁，刻薄，六亲不认，追求细节，眼里容不得沙子。他是最难缠的教练，他不断地提出要求，忽略你的表现，如同你是世上最蠢的人。你犯了错，恭喜你，他那副愤怒咆哮的嘴脸，你几个星期都忘不掉。在球场上他就是个混不吝，不会对任何人留下情面，不管明星球员还是板凳替补。但是球场下的波波维奇是出了名的逗逼，是一个大好人。在他的管理下，马刺成了一支欢乐奇葩的球队，逗逼故事数不胜数，球队氛围令人陶醉。这里全是有天赋的人，波波维奇也是 NBA 史上五位赢得五次以上总冠军教练。波波维奇被认为是 NBA 历史上最伟大的主教练之一。